你知道《易经》里有个卦象，能揭示事物极端状态下的变化吗？今天咱们就聊聊泽风大过卦，看看它藏着什么奥秘。先说说这大过卦的意象，它像是洪水泛滥，冲垮了房屋。上卦是兑，代表泽水；下卦是巽，代表风，泽水淹没风木之象。这种意象下，大过卦的特性就显现出来了，是过度与失衡。它描述的是事物发展到了极端，超出了正常承受范围。那么大过卦有啥功能呢？它能提醒我们注意极端情况，在顺境中不骄不躁，在逆境中不慌不忙，保持平衡心态。说到作用，大过卦就像是个警示灯，告诉我们该刹车了。当事情发展过头，就得及时调整，避免走向反面。不过用大过卦时也有注意事项，别把它当万能的，它更多是种提醒。具体怎么做，还得结合实际情况，而且过度解读大过卦，反而会陷入焦虑，得适可而止。总之，大过卦就像人生路上的路标，指引我们避开极端。